好了，哎，就是假装很热情的。春游了，看我们3人齐聚阿尔山。对，这位开车过来的廊球，这位坐飞机过来的闽南田姐，这位骑车过来的猛腿菜菜。咱今天去哪里？阿尔山国家森林公园。走，赶紧走！啊，冲呀！没想到还有惊喜，带着我的好朋友去见我的好网友。这么走在这 Hello， 你怎么？哎，我以为你在那个河边那边呢。右转啊！我以为你在河边那边呢。哎，去那边。介绍一下，我的朋友芳芳，我的网友篮球。小酒吧比千里大。啊！我以为你肯定一开始会说他瘦的。他比千里大，他的体型比千里大的。小雪啊，你被夸了。我看一下。哎呀妈呀！终于见到你的车了。哦，哎，这边有河，我都没看。小雪在追千里。哎，等一下。哎呦！哎，没事。他刚刚要追千里。哎，来，怎么又跑了？你刚才还在追。他是比千里大的。看真的不认识一下，一起看一下他们。你不要这么没礼貌。哎呦，声音好大。你不要。哎，千里很漂亮哎，她比漂亮啊，她比视频里面漂亮哎，是吧？睡觉的时候，这是个这个叫什么床垫？这么温馨的吗？哎，其实这样空间还蛮大的。对啊，好，对，就座椅那些都没了。算了，等他骑的不行了再说。我这车现在卖都没有。我也想千里。他那自行车。哎呦喂，千里好光滑呀！千里，你是缎面的，千里宝宝。哎呦，小气鬼，抽你！掰一下，抽你！你礼貌一些。天哪，我们也太幸运了吧！突然间，我要骑什么车吗？我是要骑那个共享单车。我们突然有了个后勤车，天哪！而且行李就是对，还不用放了，就是可以直接放到车上面。我们迅速的敲定了计划，然后开始买这几天的食材了。羊排、饺子要。我看他们采购，我有种我们要去春游的快乐。哎，你们小时候去春游过吧？你们学校会？没有。学校也不会组织吗？南方也不会。不会，我们的春游就是去上山爬树抓鱼。这已经可以了，你们是学校组织的吗？我们自己玩的。以为学校会组织。对啊，回家还要挨打的那种。我们那就没有那个组织的。哎，喝的呢？好快乐啊！平时都是每次自己要想要买啥呀，买啥补给啊，买啥肉啊，吃菜。我在当甩手掌柜了我。对呀，算一下最后花多少钱？这我们肉还没买呢，明天肉还没买呢。明天肉还没买。对。主要是3个人吃3天。用250米。在哪里？不用你。哎呀，什么鬼？你们到时候。大包小包的进宾馆。妈妈在。我好不容易，我当时很紧，我好不容易装上去了，结果，发现这个拉链，那必须要把这个换掉。对啊，这个换掉，要剪这个。你要干嘛？快点过来，就很挫的。很挫。行吧，你容光焕发的。我昨天剪视频剪到快2点，凌晨2点，早上又剪了2个小时。
现在太辛苦了。我们要非常积极的去春游啦！今天天气好好啊！妈呀，飘雪了！飘雪了喽，飘雪喽，好开心啊！走了走了走，你把这个拿起来。哇哦，哇哦！咱也是有后勤车的人了，大部分行李我都放到篮球的车上了，还有他的行李箱。走路，篮球的自行车。啊，下雪了，而且还很急，有点像小小的冰雹。看我的后勤车，看我的前面的开路的车。哇，这雪砸的都有点痛。你这样拿着手啊，你不冷啊？哇，好爽！好酷哦！在雪中骑行太爽了。我的天哪！什么感受？有点像冰雹。对雪。对，现在就比较湿，它雪都，哇，有点雨夹雪。哇，好爽的感觉。除了冷以外，其他都很爽。记录生活着。凑合着吃，赶紧11点，难得这么早吃午饭吗？宫保鸡丁，18块钱，已经是上市这边最便宜的一家饭馆了。好，再来。但我为什么感觉我吃的所有宫保鸡丁都有一个味儿？人家篮球去补买一点肉。我们继续往哈尔山方向前进，距离景区西门那边都有60-70公里呢。今天先到附近再说吧。拿下，轻松拿下。这闽南田姐体力可比我好多了。天哪，今天天气好好啊，好快乐呀！你再说一下，再说一下。他嫌我太菜了，可恶啊！好拉吧你！行了。风景好好，今天天气好好，天气非常好。对，这天空因你而蓝，那个云又下垂了，下云了，远处，你看到没有？下云了，远处。孤寒和金环，两个极与极，结果这种土环是没人看的，土环和金环。色彩有点偏悲观一点。又飘雨雪了，体验4季。我的脸好你把冰冷啊！那个手那个手套戴一下吧。千里来休息一下，你今天好快啊，骑得好快。他吃吗？他会吃吗？千里，这个叫媒婆痣吗？哎呀，千里真的比视频里好看，有点创，毛很长，长毛的不然加油！风霜雨雪，今天一天都经历了。又上坡又有风。
经过这个伊尔施镇。此时此刻，很想放一首歌。风吹过山，撑靠了岸，风过眼，一点点看，我从上面，你去我难，不需要一片片帆。前方继续骑行26.5公里。上空荡了地铁已是末班，好烦，最难得到圆满，不如瞬间坦然。若是月亮还没来，路灯也可照窗台，照着白色的山茶花微微开。妈呀！你这样也要重要任务，拍吗？我要叫我朋友拉野屎。他说他没有。我早上拉过了，不用。那个憋3天啊！小小侦查员，破风吗？小雪花，快！小雪花，辛苦了，替我破风，加油，加油！加油！真棒！朋友们，今天这段路爽骑，哇，天空很蓝，风景很美，而且没有大车，啥车都没有，太爽了吧！啊，哎，你也在这爽？整个道路是我们承包的。这牛马寮有草原，好不好？这一大片草原。暂停一个旗字，整齐的旗应该是姓名。下午4点。大概有40几公里吧，距离景区入口还有个20公里。狼车在那边等着了，这边有一个空地，看一下吧，看一下要继续前进还是在这边直接露营。前进的话可能有点晚了，因为下一个合适那种车子露营的地方，可能就是在景区门口那边了。哎呦！感受到他们房车、4轮车的露营的地选择的局限性了。你看，很乖啊！哎，来，再看一下。哎呦喂！哦，你看小雪花已经开始熟悉了。哎，你真的跟个豹子一样，可惜啊！真的跟个豹子一样。不愿意，不愿意坐着去人家。哎呀，完美露营地！哎呀妈呀！小雪花小心！可以啊，这很美。哇哦！啊，这还远离路边，超远离。到露营地第一件事情不是搭帐篷，不是做饭，先给这个闽南田姐拍转场。一会儿阳光没了，只是要接碰的。来，1、2、3，走！碰！哎呀！不对，我可以把我衣服脱了，我感觉我像一个球。然后我把我里面衣服脱了，好吗？求求你完了，我受不了了。还是很好看的。哎呦喂，千里，
哎呦，千里跑起来，你看，跟个球一样，太搞笑了吧！千里跑得这么，千里跑得太搞笑了吧！他不是下，他在，你看他这个脚都点起来了。咦，他想认识一下。哎呦！你看潇潇炸毛。死活是玩不了一块儿嘛。没呢，他现在正在认识，过2天他熟了。包办的还不如自己。你看千里跑的好像个球啊，太搞笑了，太搞笑了吧！天呐，太搞笑了！还嘤嘤叫，太搞笑了吧！看看我特地又买了一个蛋炒店，但这个是夏季的，到时候2值好像就1点几，到时候我可以把这个2点几的给寄走。2个睡袋，还有一个我一个，但这个是薄的，之前一直没寄走，没想到冥冥之中用上了。薄的就400克，妈呀，晚上零下有个零下几度。穿羽绒服睡吧。哎呀，看看大厨的厨具，还有桌子，妈耶！这羊肉已经捞起来了，不行，我忍不住，我要先尝一下，趁热吃。看起来很软烂哎，真的很好吃，我已经忍不住吃了。怎么做的这么烂？对啊，就是要好吃。一闻出来就少。哇，你是大点这个，快了。那我也包这个菜。那有骨头咋包啊？把骨头剔出来啊！哦，你不是有手吗？我手点，对不起。我给你一个称号，吃伤极高。我给你个称号，夸伤极高。我后来又切了切。太美味了，太美味了！这样我就可以吃很多生菜。生菜生吃的挺好吃的。绝了！比我大厨神仅逊一筹，略逊一筹而已。你的厨师帽到时候给我戴。可以，封你为3厨神。完全颠覆了我对羊肉的认知。还是自己做的更好吃。这手在这边是不是不太雅观？哎呀，你一定是最精致的人了。生人之口。看我如何表演，一口吞。骨头拿掉了没？拿掉了。哦。妈呀，真香！在等汤。开吧。天哪，煮个肉不容易啊！生菜一下子就销路已经没了。蘸酱油啊，千万不要蘸，要不然吃顶了。这样应该好吃。好快就凉了哦。
不要吵架，不要吵架啊！没吵啊。哎呦，好像吵了。谁叫？谁叫？不知道。心里害怕，心里害怕，来摸。跟兔子一样。摸。不要省水，反正水够用了。晚上可能还可以看到星空呢。在星空上。哎，明天早上是不是有日出啊？哪里都有。日出应该从那边出来。今天晚上的帐篷，2个人睡，确实略挤了。对吧？就这个被子盖在你们睡袋上，真的，你们睡袋一下子就暖。哎呀，好嘞，谢谢。活过来了，我以为我今天来我冻晕了。你那是很薄是吗？400克呢。哎呦，我的头你把那个外帐关一下。这个是从那边去弄是吗？对。哎呀，你水带了没？水？我就带我那个水杯还有一些。你得弄一下那个。啊，这怎么弄啊？这右手边，不是你别拔，我好被你盯上，你给我拔了。我的弟弟，你给我拔了。OK， 你又不是别弄别啊！我好不容易把弟弟给那么硬的石头。篮球需要你。我好不容易把个弟弟很费劲，我都把他给打弯了，好不容易给他钉进去，他给我拔了。今晚你睡哪呀？左拥右抱。对呀，你睡中间，好不好？你还是睡边上吧。有狐狸哦，它外面有狐狸在啊！这位田姐，她已经从可以在这睡3个晚上到2个晚上就走吧，太搞笑了。有些主真的就是体验一下。哎呦，太搞笑了，那么多。可能也是因为今天你就觉得比较挤，你要一个人的话还挺宽敞的。不是啊，真的就是外面这种太考验生活能力了。太搞笑了。往这边一点。下雪花。